德国工程师以严谨而闻名，为何却解决不了烧机油的问题？谈到德系车烧机油，真的是个令人很无奈的话题。10多年前，关于德系车烧机油的说法层出不穷，而现如今，德系车烧机油几乎成为了一种共识。也就是说，无论现在的德系车是否烧机油，它都是要烧机油的。无论别的车系是不是也存在烧机油的现象，可德系车却总是要烧的。总之，德系车是否真的烧机油似乎已经不再重要。在广大车友及非车友心中，德系车就应该也必须是烧机油的。而导致这样结果的根本原因在于信息不对称，其次就是消费者的主观层面的认知。似乎网络上永远留不下关于日系车出现问题的记忆，而对于出现问题的德系车而言，则是遗臭万年，最终就产生了德系车一定要烧机油，而日系车就一定不会烧机油的非客观结论。如日产 1.6 升发动机烧机油很常见，当年凯美瑞 2.4 升发动机烧机油非常严重，丰田3克发动机烧机油几乎是通病，雷克萨斯 IS 300汽车几乎8-9万公里就会开始烧机油，每千公里机油损耗量超过1升的并不少见，还有 2.7 升的汉兰达10万公里左右几乎辆辆烧。去年年底接触一辆27汉兰达 10.6 万公里，每千公里机油损耗量接近 1.4 升，变速箱在换油时都有破碎的钢珠流出。所以这是严谨不严谨的问题吗？各大汽车品牌都有几款机器是烧机油的，关键看烧机油的机型装机量有多大，销量越大，出现问题的车子就越多，所产生的市场反馈也就越剧烈。反之就是销量越少，出现问题的车子就少，产生的市场反馈也就越平淡。就拿丰田的3克 LV 为例，07、08年出现大面积的烧机油、漏机油问题，一些新车甚至在几千公里时，发动机右侧气缸盖与缸体的结合部位就开始漏油了，而导致问题的原因则是因为设计缺陷，漏油位置的缸体与缸盖的结合平面度较差，而在配装时又没发现这个问题，导致起到密封作用的橡胶面积不够。实际上，5大车系诸如此类设计缺陷问题数不胜数，存在烧机油、漏机油的机型也不占少数。但还是那句话，朋友们的思维中有且只有德系车是烧机油的，其他车系烧不烧不知道，也兴趣去搞清楚到底烧不烧。所以其他车系等于都不烧。既然在内燃机发展历程中存在很多存在设计缺陷的机型，那为啥大家却只记得大众旗下的 EA888 烧机油呢？关键在于装机量。 EA888 是大众旗下的主力发动机，覆盖范围从 A 级车到 C 级车，还包括奥迪、大众旗下的多款 SUV， 整体销量实在太大。同样的烧机油概率，销量10万辆与销量1000万辆所产生的反馈是不同的。比如一款车销量等于0，那么出现问题的概率也是0，投诉0。那么我们能不能说这款车的质量好？同样存在设计缺陷的3克 FE， 为啥就静悄悄的离场而不掀起波澜呢？因为这款机器配备在锐志、雷克萨斯 GS、雷克萨斯 IS 以及皇冠上，这几款车加到一块的销量可能都赶不上迈腾销量的1/10多。只要产生的反馈不剧烈，厂家及时下场解决，慰问下车主基本可以很好的平息。烧机油一般有3种情况：一、设计缺陷，这类机器可能因为种种原因存在设计上的缺陷，这类机器出现烧机油的节点很靠前，通常几万公里就开始烧，严重些的甚至几千公里就开始明显的烧机油。二、机体老化，机体老化所导致的烧机油，任何车系都无法避免。也就是说，无论日系、德系还是美系车都存在烧漏机油的那一天，只不过是早晚问题。无论是什么车系、什么品牌的汽车，终究逃不过烧机油。三、保养问题，因不按厂家要求进行保养，导致烧机油的占比并不高，如用廉价机油、翻新油等等。大部分这些问题集中在公家的车辆上，因为车不是自己的，保养维护往往又都外包出去。私家车大部分都是按照厂家的要求来的。德系车烧机油的主要原因还是在于设计层面上的缺陷，比如2代 EA888、宝马 N54 发动机，这2款机型在烧机油界可谓是大名鼎鼎。也正是因为这2款机器，导致德系车被扣上了烧机油的帽子，直到现在都没办法摘下来。2代 EA888 上市后，很快就出现大量烧机油的投诉。2代 EA888 于2012年上市，那个时期恰恰是咱们乘用车市场的井喷期，汽车市场最黄金的时期，所以车子卖得多，烧机油问题就出现得多。所以大众车烧机油问题很快传到大江南北。2代 EA888 所存在设计缺陷的地方，分别是活塞环、油气分离器、
正时链条也存在问题。后来这些问题在3代 EA888 上已经被改良，也就是说3代 EA888 烧机油问题已经被控制，但印象改变不了了。另一面烧机油的典范就是宝马的 N54， 这本该是一台机皇，当然它的确是当时乘用车领域的性能机皇，但却带了一身先天病。宝马经典的 3.0 升自吸 N52 在升功率方面被日产的 VQ37H2、丰田的2克 FSE 所压制，导致宝马在自吸领域失去了信心。为了在短时间内实现对 VQ37 与2克的反超，给 N52 挂上了2颗涡轮腹内锻造改电喷为直喷。强行升级后的 N54 在性能上的确强，但开发周期太短，导致这台机器设计缺陷多到难以统计，导致烧机油、漏机油、高压油泵当机、喷油嘴漏油、进气端涡管爆裂等等。至此，德系车成了烧机油的代名词。因为这俩品牌一直卖得不错，大众在普通品牌中销量最高，在豪华品牌中宝马又持续坚挺，再加上 EA888 奥迪的多款车型也在使用，就是2007至2012年间，德系车成为了烧机油的代名词。说到底，就是个别几款发动机引发的问题。大众终究不比丰田，丰田旗下各种机型琳琅满目，但 G2 系列就有7款， U2 系列、GZ 系列、丹麦克朗系列、NZ 系列、ZZ 系列、UZ 系列等等等等，高达上百款。大众主力机只有 EA888， 一旦 EA888 出了问题，波及面就太大了。关于德系车烧机油，有一种说法是德系车缸壁上有网纹，这些网纹组成一个个的储油罐，所以烧机油。实际上这种说法是错误的，任何车系的缸壁上均有网纹，作用的确是起到储存机油的作用。同样通过网纹的消失来判断缸壁的实际磨损程度，试问这是什么高深莫测的独有技术吗？但凡在铁工厂干过、有过钳工经验的朋友都知道，这就是在金属表面做的刮花处理。金属表面的刮花处理主要就是为了储油、增加润滑，只不过现如今自动化普及了，对精度要求高了，钳工的手感终究比不上数控设备，所以现在都是横磨机来完成刮花处理。经横之后，横磨时就会在缸壁上刮出网纹。这可不是德系独有的技术，而是机械制造行业均掌握的最基本技术。日系、美系、法系等等车系的发动机缸壁上皆有纹，但朋友们似乎只注意到了德系发动机缸壁上有网纹，但却没注意其他车系发动机上是否也有纹，这就形成了信息的不对称。所以用缸壁上的网纹来解释烧机油太牵强，这是另外一个故事，风马牛不相及的故事。那么德系车烧机油除了设计缺陷，难道就没有其他问题？其实也有，如设计无缺陷的德系发动机为何也会比日系发动机更早开始烧机油？因为德系发动机的橡胶密封件老化的太快了，密封件一老化失去弹性，那自然要漏油烧油，所以德系车机舱跑个10万公里必然油腻腻。这可能与涡轮机多一路热源有关，当然也可能与供应商提供产品的品质有关系。德系汽车品牌与日系汽车品牌在供应链条上存在差异，欧洲那些供应商大都是独立运营，比如说舍菲勒、博世、法雷奥等等。主机厂选择供应商时，往往是采取招标类的方式，合作周期并不是很长。各大供应商往往喜欢用新花样去取悦主机厂，但花样多了，难免在实用上出问题。而日系主机厂与供应商之间往往是深度捆绑，主机厂与供应商之间相互控股，比如丰田与电装、日产与捷特可等等，合作周期长的超乎想象且极其稳定，供应商能拿到长期订单不愁吃喝，所以在花样上玩得少。但相互控股形成的深度捆绑，则必然会导致一荣俱荣、一损俱损的局面，供应环节质量出问题，供应商自己也会受到损失，大家面子都不好看。所以日系零部件供应商在品质标准上要比欧系零部件供应商更强，这也导致了日系车在细节上更出色，小功能、小细节出现问题的概率更低，但欧系车用久了一个塑料按键都可能融化。好了，本次内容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大家有什么建议和想法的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点关注车生活，下次节目继续等待您的到来。